我是左拉 ，I am Zola， 人们飞了 Zola。大家好，我是王丹，我是沃尔开西。今天2019年8月27日，我们二人在台北向香港的朋友们表达加油，保重。那么，我觉得30年前，香港人对我们当年天安门前的学生给予了非常大的支持。我想今天轮到我们来表达我们对香港的支持了。我们非常希望哈能够跟香港人站在一起，共同为自由奋斗。可惜的是，我们已经被拒绝入境。但是我们在遥远的这个地方向大家表示我们衷心的问候，更表示我们对你们的坚决的支持。30年以来，天安门到现在30多年以来，也许香港这场运动是距离挑战共产党、推翻共产党最近的一次，也许它会面临跟我们一样多舛的命运。但是我们这几十年的经验可以告诉我们，面对共产党绝不能够气馁，也绝对要坚持。而你们的坚持给我们巨大的鼓舞，如同王丹所说，你们给我们的支持让我们敏感五内。此时如果我们可以进入香港，我们两人必定就在香港，但我们无法进入，也想通过用这种方式向你们表达我们天安门一带与你们同在，香港加油加油。我是左拉，感谢收看，欢迎订阅。